蒙古马公镇中心国民学校的“你救我点”运动，大规模环境卫生清洁运动，是从今天上午开始的。全校四年级到六年级700多位小朋友，在校长黄成元和各班级导师的率领之下，浩浩荡荡地向马公镇的脏乱进军。3000多公尺长的一条光复路，到处都是手执扫帚获取的小朋友，所到之处，烂纸、碎石、土块、杂草都一扫而光，水沟也畅通了，空旷的地面也改了旧观。在小朋友们的奋发努力之下，一条原来是脏乱的马路变成了清清洁洁的。